等10多集，总算等到了和师妹再次度蜜月不是公费出差的机会。这次咱们的任务地点是妖国，像我张狂云，面容俊朗，气质不凡，如果不稍稍掩饰，这一路岂不是要招惹多少无辜少女？师妹啊，你的化妆品借我试试呗。强忍着师妹看深井边的眼神，我拿到了化妆品。师妹非说自己看了500场李佳琦的直播，深谙妖族妆容。不过这个狼妖妆，咱也不能说特别丑，算一般丑吧。就这样，师妹还热心的帮我装上了小尾巴。不过师妹她自己怎么画的这么美呢？也没瞅见尾巴呢，脸上也不带络腮胡啊。不过这都不是重点，如何完成业绩，成功扩张我们小组成员，才是重中之重啊！天哪，我的美貌吸引来的都是肌肉猛男吗？哼，冲着白师妹来的，什么眼神啊！我说，各位军演，你们好好看看我呀，我能有什么阴谋？我只是个英俊潇洒、魅力四射的小野狼啊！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喜欢我们就快来关注我们吧。